是呼儿，今天是5月1号，在日本是黄金周，然后有放假，连续放假5天，我花了3天呢，就是要去高山、富山，然后再到黑布利山，这个是就是我拍合掌村的时候，有人在底下留言，希望我可以去黑布利山看看，所以我就上网查，然后就订票，真的是超级麻烦的。等一下就是影片当中我会做一个图示的说明，就是如何买那个车票。现在中途到休息站下车，然后我刚才影片的开头说错了，我说会有那个什么介绍乘车的图片，那个是在明天才会去黑布利山，也就是第二支影片才会有。今天第一天的影片呢是去高山，所以不会有那个图片的介绍。然后我们是从关西的三重县，搭车搭到名古屋站，然后再从名古屋坐高速巴士来到这边，现在休息站，然后现在等一下要去高山。耶！现在我们已经抵达了高山，就是它的最终站。在这里，他没有写高山农飞这里。这次我一样和我的室友一起来。然后我刚一下车的时候，我又看到的那个前面他有那个飞鸵牛的餐厅，我现在超想吃东西的，因为我们从早上出门到现在都没有吃，好饿哦。我们很幸运哦，因为这个所有的行程都是我规划的，然后我就是来的时候忘记了，我不知道说要就是赶快订那个高速巴士的车票，我就只有想着说哦，我们就是挑了最便宜的车程，然后就可以来到这里。然后呢，我的室友他超厉害的，他就是上网订的那个高速巴士的那个网站，盯着看那个我们原本预计要搭的那个班次，看有没有人就是临时不要那个位置，他就一直盯着看盯着看，结果就在我们出发前不知道大概一个多小时左右吧，他就看到有两个人不要那个位置，所以我们两个就赶快补进去，是真的超级幸运的。見た新看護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
看到这个黑驼牛，这个我上次吃过，超好吃的。然后还有它的干酒，我现在要再来吃一次。就是这个干酒，上次喝是热的，这次他给我是有点微冰的，喝喝看不同的感觉。然后还有这个飞驼牛的牛串，刚刚有一点飘雨，现在雨又停了，出大太阳。然后我走在这个高山的他们这个山丁谷建筑群里面，有一种很幸福的感觉。然后我刚刚喝完的那个比较冰的干酒，我还是觉得要热热的喝比较好，因为它那个干酒里面有白米，然后你就有一点热热的，然后又吞下那个白米，很舒服的感觉。然后飞驼牛的话，我还是觉得河掌村的比较好吃。这真的，它就是河掌村的是入口即化，它这里的有一点点硬，但是味道是一样的。C 有两个，然后再加上它还有一个蛋黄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买这个寿司飞驼牛，然后它这边里面还有一个是有蛋黄的，然后我刚已经吃了一个，因为我不能用手，虽然我有消毒，但是我还是不敢，所以我直接这样咬，好难弄哦。我先吃有蛋黄的这个，超好吃。超好吃，那我戴口罩都没有画口红，有点没血色，不管，那这真的超好吃的。现在下雨了，看一下后面，大家都在撑伞，下雨也是很唯美，而且傍晚那个灯都打开的话，感觉更漂亮。现在逛完了那个山丁谷建筑群之后呢，我和我室友要再回去车站那边，我们要搭地铁搭到富山站，因为那个路程比较远的关系，所以我们提早要先离开，避免到富山站的时候时间很晚。然后我们原本是订那个那叫什么青年旅馆，我们也是订青年旅馆，然后因为日本疫情最近有一点严重，所以我们后来就把青年旅馆取消，然后我室友就找到了一间就是独立的套房，就是双床的，只有我们两个可以住的那种，就是比较心理上会比较安心，实际也会比较安全。
我们的晚餐来这里吃拉面，还有我点了六个饺子。嗨，各位早安，现在是5月2号黄金周的第二天。因为昨天我们收到通知说，就是立山黑部那边的今天有刮风下大雪，所以是官方取消了今天的所有的行程，所以只要是在今天订票的人都没有办法前往，所以我们就改定了5月4号。然后原本我们是预计5月3号就要回去，所以我们等于多待了2天在这里，多花2个晚上的钱。但是我觉得就是都来到这里了，我一定要看到立山黑部那个墙，那个雪墙，所以呢我宁愿多花这2晚的钱，就是我要继续待在这里，我一定要5月4号期望是可以顺利的看到。然后我现在一早呢我要去一个那个星巴克。为什么要特别去这间星巴克，是因为它是好像是全世界最美之一的一个星巴克，刚好在富山市，所以我现在一早先过去看看，然后去拍一下那个星巴克给你们看。这个从上面看下去的风景，我刚才才发现星巴克的上面应该说在这个前面的那座山的上面竟然有白雪，所以从我这个视角看过去就是那个星巴克，然后再加上那些山，然后有白雪，超美的。